哎呀，填空投啊！打个游戏这么费劲吗？老弟，你喝啥？可乐。老板，要啥自己拿。你什么态度嘛？这多少钱啊？哎呀，5块。那这个多少钱啊？哎呀，5块。你要买啥就直接拿，别影响我发挥啊。好。行，老板，钱我给你放桌上了啊。哎呀，二路架枪。这老板游戏打得也太入迷了吧，我们得想个办法套路套路他。那可不，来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啊？哎呀，谁有子弹给我给点。5块。哦，那这个多少钱啊？哎呀，都是5块，别烦我了。哎，好嘞，来，钱给你放这了，走了。哎呀，我这有 AK， 快过来。那老板是真的很好。哎呀，老弟啊，可以啊你。你整两根火腿肠。给我来一个，还有小啤酒。不行，这是我的了，你在这看东西。走。快跳伞呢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啊？5块。行，那我就要这个了。老板，钱我给你放这了啊。嘿嘿嘿。好。哎呀，能不能看着点儿？草丛有人。哥来了。哟，这个像牛奶。这次我跟你说，咱得整个大的，咱东西放这儿，走，咱俩一起走。哎呀，能不能快点儿？老板，这些多少钱？哎呀，你们这些人烦不烦？我都说了5块，别影响我玩游戏。好。房子都没枪了呀。钱给你了啊。草地有人啊。告诉你们不要跟进去。兄弟，咱这波不亏啊。那可不，5块钱换个大超市啊。点击下方游高视频加个关注呗。上了。油缸啊，是我的，我还和他一起看过电影呢。哟，才看过电影啊，我们都拉过手了。你什么你啊，油缸肯定是我的。3:1。我不管，他就是我的。是我的。我的。抽空了没？油缸，你说你选谁？我知道我。英俊潇洒，风流倜傥，帅气逼人，玉树临风，宇宙无敌，超级帅。但是呢，你们两个只能有一个人和我在一起。我这个人呢，又是比较公平的。当，看到这个骰子没？你们谁赢，我就娶谁。我同意，没问题。我先来。让给你。等，第一局呢，我们这么玩。你要摇到1、2、3呢，就是酸；摇到4、5、6呢，就是甜。啊，1、2、3是酸，4、5、6是甜。油膏，这是什么鬼啊？我现在呢是要选出一个人将来跟我过日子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生活也是这样，有很甜蜜的时候呢，也有很心酸的时候。有道理。行，那我开始扔了。我的是甜，逗我了。好吧，我的是酸。好，这西瓜呢就代表了甜，柠檬呢就代表了酸。
这柠檬也太酸了吧。这西瓜真甜。好了，第一句过过瘾，第二句开始。小不点，你先来吧。我还就不信了。我的是大的，你的是小的。嘿嘿，大的呢就是这盆大火鸡面，小的呢就是这盆小火鸡面。哇、经过种种考验，我宣布这一把果果胜。尤高，我们一起去看电影吧。好，走吧。慢慢吃啊，小不点。你们为什么受伤的总是我呀？点击下方尤高视频加个关注呗。哎呀，这老婆不在家真是顶呱呱。哎，完了，快下班了，先把私房钱藏起来。就这张衣服。尤哥，你干嘛呢？干啥也没干呀，老婆下午吃点啥呀？我上一天班累死了，厨房有西瓜，你自己吃点。哦，知道了，行，我先吃西瓜去啊。刘高怎么回事啊？心神不定的，肯定是藏了私房钱。不行，我得吓吓他。太好了，刘高不在。没下班的时候呀，就是我尤高最自在的时候。哎，不说了，得先把私房钱藏起来。我的天哪，这啥时候这装了个摄像头啊？完了完了，以前藏的私房钱估计全让老婆看到了。要不跟她坦白？不行不行，这可咋办？这可咋办？不行，我得改变，我得想想办法。我下班了。哎，回来了。哎呀，累了一天，辛苦了。饿不饿？想吃点啥？厨房里还有西瓜呢，我给你拿去啊。好。看来我这方法还是有用的嘛。嘿嘿嘿嘿。哎，宝贝儿，来来来，吃西瓜。嗯。哎，这工作已经累了吧？嗯，还行吧。嗯，那啥，老婆，我想跟你说件事。哎呀，我别打扰我打游戏了。好好好。那你发现咱家就是最近有啥变化没？没啥变化呀。吃西瓜。我的乖乖，这原来是个纸糊的，这小不点
还跟我玩这套，哼，你给我等着。我回来了。今天吃点啥呀？哎，为你换呢，今天吃什么？吃什么呀？吃啥自己做去。什么态度嘛，你这是？我什么态度？这啥？你告诉我这是啥？我去给你拿西瓜。老公，快来吃西瓜。放下。小不点啊，你说咱俩结婚这么长时间了，以后啊别整这幺蛾子了，是吧？啊，换，换条腿，来，舒服舒服。点击下方油膏视频，加个关注呗。